干燥皂粒这个制程发明于1872年，其实它是一个原理很简单但应用几乎无限的一种设备。发明之初主要是为了食品的干燥，目的为减少体积，去除水分，以便运输与长期保存。德瑞专注于精密陶瓷、特殊压电材料、合金电感、电池原料、半导体相关等先进材料的应用。这个设备被发明出来很久，那它之所以150年还可以继续活跃在这个产业上，是因为它一直有新的应用，它就是把液体干燥成粉体的一个设备。但是我要如何积极的去寻找跟突破新的材料的应用，这个是我们公司的优势，但是同时也是我们时时提醒自己要保持下去的初心。我是68年创业，我创业的时候台湾半导体产业还没有开始，那我就想说到哪里去找好东西来卖，因为机会到国外去走了一圈，然后看到这些东西好像也不错哦，然后就引进到台湾来。在民国76年呢，大川营的澎湖干燥皂粒机是科陶公司的第一个正式独家代理的日本设备，它是日本第一品牌。因为市场的竞争以及客户产能的扩充需求，在1999年左右，大川公司授权原来的科陶公司在台湾制造喷雾干燥皂粒机的部分零组件。因为这样子，我们就成立了德瑞精密机械有限公司。我们一直以来都积极参与许多国内外跟精密陶瓷技术相关的学术研讨会、展览会以及协会的活动。因此接触到各种先端材料制程，以及了解到先端材料制程的趋势，然后进入经营模式的策略的改变，进口日本原厂的关键零组件，再搭配部分在台湾制造的配件，这样能更提升对客户反应的效率，而且也能够让客户更具有竞争力，并且搭配日本原厂丰富的技术经验，能够协助客户生产更具竞争力的产品。因为我们服务的客户大部分都属于传统的制造业，那他们也面临着产业升级的问题跟困扰，所以我们设计的这种监测系统，目的就是让他们可以更智慧化、有数据的记录下他们生产的参数，这样除了可以面对客户的稽核以外，未来他们也更容易用这样子的数据跟参数去累积出足够的资料库，知道说我要怎么做、怎么调整他们做的可能被动元件或是陶瓷基板的粉末可以越做越好。可能不敢说全世界啦，但是至少在亚洲、台湾、中国地区是我们竞争对手有所不及的地方。固然老实爱美好的产品，因为咱买物件是靠技术的物件，我是一个小本经营，只有自己一个人，所以呢，我们要推展业务都爱靠客户的口碑来相传，所以才有今天的成绩。虽然说父亲很早就创业，但是其实前面几十年都不是到很如意，所以过去父母亲还有以前前辈他们的辛苦跟努力，其实从小都看在眼里。后来长大以后，自己在外面工作，回来以后当公司的一个负责人，开始去思考说自己要有什么样的行为、什么样的能力，才可以带领现在新的同事创造属于我们自己的价值。设身处地，团队合作，追求卓越，希望未来可以做到说，只要想到要蒸发有机溶剂，就可以想到日本的大川原跟台湾的德瑞精密机械。